表彰了在钢琴演奏领域上呢卓越的成就，所以呢卢宇老师真的非常厉害哦。那此外呢，在2012年呢，也有以专辑荣获了金曲奖最佳。Thank you.
他今天没有吃饭，为求祝他新春喜酉。接着出生球，林振华攻占一垒，场上准备打击第三棒一垒手。飞球得到接杀两出局，85号朱玉贤。来来去，继续来帮我们的朱哥加油！我们口号先来配完，乐天桃园朱玉贤，一棒两分朱玉贤，我们口号一起来乐天。上场为雪龙队第四棒，直立打击四号，吉利吉隆。